农民，大家加油，好不好？那农民朋友辛苦一年，就希望有一个好收成。农民这一跪，差一点逼出韩国瑜的眼泪。韩市长总是不忘农民，始终如一，用行动力挺。我们家的火龙果啊，没有使用农药，所以果皮果肉都可以吃哦。在这一道，哎，然后吃中间。九牛二虎之力终于摘成功了，哇，很难耶，真的不容易耶。七年级生林志良过去曾外派深圳当百里，为了陪伴家人返乡回高雄美浓种有机火龙果，一开始也曾跌跌撞撞。最早我们种第一年、第二年的时候，每一年碰到梅雨季之后，那个时候的全园这个火龙果全部啊都没有办法生产，因为全部根部都受伤，至少要休息个3到4个月。我们就在找原因啊，所以最后一直找才知道原来是排水出了问题。为了坚持有机无毒，吃尽苦头，现在终于种出这一颗颗果肉甜滋滋、果皮也能安心食用的有机火龙果。采访这天，甚至还有美国客人专程到果园采果。Easy, right? 对啊，非常好吃。回乡务农才短6年，林志良就获选全国百大青农，推广农业还获得高雄市长韩国瑜表扬。他很这个感觉很诚恳啊，那也觉得，因为他以前就是北农总经理嘛，不管语言啊，或者是说的事情，大家都很能够有默契嘛。我们为什么不把凯子外交转为发财外交呢？对不对？心中没有围墙，只有道路嘛。因为我们没有什么特别政党色彩，我是希望是说能够和平啊，哎，和气生财啊，对，能够多出去的话，对于国内的价格来讲，我们也会比较稳定啊。包括说你可能也会有更多的观光客也会进来我们农村。高雄的水果站，大家都是能够交往的话，哎，东西就流通嘛，人也会流通嘛，哎，那这样对于这个整个发展才会变成一个活水啊。